大家好，我是王狗。我今天找我的朋友。大家好，我是王豆。对，那在28号，也就是胡子挑战的第20天呢，我在 IG 发了限时投票，我给你们看一下当时的影像。对，那个就是我当时留胡子的样子，我觉得超级像犀利哥的啊！犀利哥粉丝不要打我。那最后的结果呢？有72%的人说没胡子比较好，那也就是说，喂，我们要抽一张惩罚来进行。好几张，其实很危险。哎，该死的英国研究。我们的惩罚呢，一共有3种。第一个呢，就是祝闹鬼胜利1天；第二个呢，是在脸上刺胡子刺青；第三个呢，就是加入英国的大胡子俱乐部啊。那其中我最害怕的就是第二个，在脸上刺胡子刺青。如果真的抽到，我就真的刺在脸上，好玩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那我们来抽奖吧。这是第一张，祝闹鬼胜利1天；这第二张，刺胡子刺青；这是第三张，加入大胡子俱乐部。把3张抽。好，那我们来抽取今天的惩罚了。究竟会是哪一张呢？就是它了。究竟我们抽到的是祝闹鬼胜第1天。Yes， 没错，我抽到的就是这个。闹鬼胜第1天，他不知道我这个人是没有什么心脏的吗？这个就是我留胡子第20天的样子，这个呢就是我所要接受的惩罚。我觉得这也就证实了这个研究报道可能真的不太准，不然就是我留胡子很奇怪。那至于我所要接受的惩罚，祝闹鬼胜第1天，我也大概想他要住哪里了。所以还没有按下订阅的，赶快按下去吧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影片大概就到这里喽，谢谢大家。那我是王狗，我们拭目以待，拜。